刚洗澡的时候就想吃牛皮菜根，给我馋的呀，不管了，我要吃。但是我不喜欢吃这个鸡爪，我把它拿掉。这是一个碗味的小杂烩，就啥都有。三角果，牛皮的花被我吃完了。好不错，好大一块。你们喜欢吃沙沙的还是梗啃啾的？我喜欢吃沙沙的。